大狗熊又来找我单挑，原来是大黑猪派来的奸细。粉粉们大家好，我是醒醒，最近真是气死我了。灰灰那个家伙到底在干什么啊？自从跟我在一起之后就不搭理我了，一天天就知道找别人玩，就是不知道来跟我玩。今天需要找个好玩的模式来消消气，让我找找最近有没有什么新模式。嗨嗨嗨，醒醒，大狗熊你怎么来了？别烦我，我现在正火大呢。火大？那我可不管，今天我来找你有一件重要的事。什么重要的事情？如果你是来替你的大哥灰灰求情的话，你还是快走吧，趁我还没揍你。求情？求什么情？你不是来替你大哥求情的吗？不是啊。那你是来干嘛的？还有什么别的重要的事情吗？快说，说完赶紧走。其实也不是什么大事，我来找你单挑。单挑？就你？醒醒，我现在正好还在气头上，居然来找我单挑，看我不把你这个大狗熊的腚给抽了。你就说敢不敢吧。有什么不敢的？来。Our hearts beat to the city streets.We begin to feel the fire. We rise like tall buildings as the chemicals they take us higher.不行，这局不算，我今天刚上号，还没手感。那就再来一把。不服，继续。啊，我不玩了。怎么样，这下服了吧？拿来吧你！大狗熊，你在干什么？啊，我没干嘛呀。这个可恶的大黑猪，居然敢来欺负我醒宝！大黑猪，你来干什么？要你管？哎呀，醒宝，我这不是看你被欺负了，来保护你吗？我这么厉害，要你保护吗？哎呀，这都被我小弟摁着打了，还逞强呢？嗯。行宝，只要你原谅我，我就教你技术，保证你在蛋仔岛上横着走。教我技术？大黑猪，你的脑子里装的是浆糊吧？居然在这个时候嘲讽我菜，还说要教我技术，你跟技术过去吧，我再也不想理你了。啊，我又说错话了？